什么车呀？说是赛车也不是赛车，说是导弹车也不大像导弹车的一个车。导弹赛啊！你看这个，你看这就其实跟于姐是一样的啊。于姐既不像雨又不像姐。欢迎回到又野又火的野火测评。哎呀，今天我们第2次制作这个视频了，老哥有什么感想吗？没什么感想，最起码比第1次强点。俗话说失败是成功之母，但是老哥好像他喜欢失败啊，我不喜欢失败。是的，我知道老哥不喜欢失败，但是他失败了。啊，没失败。好吧，今天我们要分享的玩具是来自我们官方这个众筹系列的这个煞星啊。怎么说呢？老哥对这款玩具的期待值可谓是非常之高啊。是，毕竟这是我真正意义上的第一个众筹嘛。是的，是的啊，第一个自己众筹的众筹。其实我觉得这款玩具呢，它也是一个优缺点非常明显的产品。对啊。OK， 那我们就不说废话了，第2次录制了，不想说废话啊，累了。是，那我们直接来看玩具吧，我们还是一个一个来看啊，从它的载具形态一直变到它的合体形态。对 ，OK， 我们先来看这款丧尸。啊，可能大家也知道，丧尸是这个煞星小队的这个队长啊，可以说也是一个极为重要的角色。但是呢，在这款玩具里，它的表现确实最为尴尬。虽然说呢，对于合体金刚呢，有些人觉得可能单体不是那么重要，但是你们看哈。啊，就这个载具形态表现实在是有点，他立正了啊，对，实在是有点太那啥了。他立正了就变回来了。对。然后呢，这个它的一个飞机原型是什么呢？是这个熊猫战斗机，不是毛熊。其实呢，对于熊猫的一些特征，它也是有还原的吧？比如说它的这个可变翼啊，可变翼这个特征还是有还原的。只不过这个飞机本身就有这种东西。对，只不过如果说你把可变翼给展开的话，就非常尴尬啊。OK， 那我们把它来变成它的人形啊，来吧。那变形第一步呢，我们可以把它的这个机翼啊给这样收一下，然后这个零件把它给这样往后折过来，让我想起了古早的飞机变形玩具。然后把这2个零件呢，你肯定说这是啥？这其实它合体连接件，对，把它给这样展开啊。你必须保证它这个脚掌这个位置平的才行啊，对吧？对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呢就可以把它2个手啊给这样解锁。然后呢，翻出来2个翅膀转到上面。为什么2个翅膀不在下面呢？你下面其实也可以，很丑啊。对，就挺难看的就。然后呢，把它2个腿呢，这边应该是有卡扣的，对，把这边的卡扣给打开。然后呢，再把它的2个腿给分开，然后呢，两边再放下，然后头部呢就非常简单了，把这个起落架收起来，然后呢把这个往下放，这里有一个卡扣给它扣住，然后呢两边的这个舱门扣住，之后再把它的头旋转过来。赶紧上哪说了就变完了。那么这一款的人形就变完了。就怎么说呢？其实丧尸它本来的样子是非常帅的，其实这样子看起来像一个穿了重甲的丧尸。可能吧。就你看它人形的表现啊，头部这么的宽，身体这么的宽，然后2腿这么粗。重要的是在它腿旁边还有2个这个合体键没有办法收纳。对，就显得这个造型整体非常的尴尬啊。相扑不愧是日系变形。是的，不过也没有办法，你要知道它还有一个合体的模式。对，它必须得能合体。是的，然后呢，作为这个胸甲战士，它依然也是继承这个胸甲战士一个玩法，我们把它的胸部给它取下来。哎呀，这个好紧啊！哎，你看我累的都开不了黄段了。然后这个东西呢，我们把它这样稍微变形一下呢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小狮子。为什么不是小时代？发烂发臭了是吗？它发烂发臭了哥，太可怕了！这样就是它的一个胸甲的动物形态。郭敬明老师虽然现在不出来了，但是也不能这样说。OK， 当然其实这个小玩意儿还是一个3变，它是个枪啊。对，它还能再变成一个枪的形态像极了他们的首领萨拉斯。是的，萨拉斯双胸甲嘛。对，这是一个枪。不过你看啊，其实它就是把这个胸甲上面加了一个枪头。对，意思就是我把我的胸部给取下来之后，就是一个枪，这个造型略微有些尴尬。其实这个设计很多年前在某一些其他的动画片里也有，包括这个电影里也有。你比如这个异形。异形。你看过那个什么吗？你看过那个周星驰演的一部片子叫那个国产007吗？国产007里边这个有一个这个胸部带有高热火焰的女人。哎，你走吧。OK， 我们再来看它的合体模式啊。OK， 我们接着来变形组合模式。变形组合模式呢，首先2个手收起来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把它的这个背后给打开，前面打开。对。然后呢，把它的这个小头收进去的同时呢，把它的大头给翻转出来。其实你别说煞星这头跟丧尸的头还是比较像。是的。然后你要注意呢，它这个头上有2个小耳朵，你需要把这个小耳朵给展开。对。
福瑞，我操，他是福瑞哥。其实你看下来，整体看下来说，这个整套这个煞星都是福瑞啊。然后是啊，你先打住，我变形了。最狠的就是蛇哥啊。OK， 然后我们把他的腰身旋转180度之后呢，两个腿还是合起来。合并对。然后呢，把它往后这样折，折的同时呢，这里的两个洞对上它这个位置，这是两个卡扣啊。对。然后两个这个你可以先往里这样收一下，然后从膝盖这个位置呢做折叠，非常紧啊。非常紧。对。然后两个手呢先抬起来，因为这地方其实有个卡扣。对。然后呢，把这个地方进行咬合，然后两个这个机翼啊，把它这样往里贴。一定要密合，它是必须要密合的非常严密才行。然后呢，再把这个，它现在这个背包的位置是它的胸甲的，给它贴合上，转过来，机头贴合上。然后呢，两个手还是卡在它飞机形态的这个卡扣上。鲲头。OK， 老哥总是语出惊人呢。我们给这个宗主道个歉吧啊。然后这其实就是它的组合模式。然后这里我要说一点是，很多人以为它这样背是不对，他以为这个机舱盖应该在正面，但是其他机舱盖就是这样夹在里面的啊。它机翼动画的造型就是这样。你像 TFC 和铁工厂这些第三方在出这个煞星的玩具时候，都给它进行一些美化啊，把这个转一下。对，把这个飞机头的这个舱盖朝外，但是它本来那样子就朝内的。对，你可能确实样子有点奇怪。甚至我经常听他们说这个 TFC 的煞星不错，那当然跟煞星美型度还是可以的啊。你可能觉得这个造型有点奇葩，但是它在动画里确实这样。OK， 那我们再来看下面的成员。对，我们接着来看这款黑豹。黑豹这一款呢，我觉得也是非常尴尬的一款。首先，它在车型的状态下需要负责收纳它的这个合体配件，大化嘛。对，所以说整个车子的造型就显得有些臃肿。是啊，这个没有办法。当然，赛车其实它的车型你也可以呈现另外一种样子，就把这个给拿下来，对，变成一个正赛车。对，就这样子就是一个比较清爽的一个车型。对啊 ，OK。黑豹啊，中国著名摇滚乐队黑豹。人潮人海中，无地自容是吧？太恐怖了啊！那你说到黑豹这个词儿，我先想的是那个黑豹，哪个黑豹？漫威那个黑豹啊，不带看的，亏着不是雪豹啊。OK， 那么作为一个这什么车呀？说是赛车也不是赛车，说是导弹车也不大像导弹车的一个车。导弹赛车漂亮，然后它也是有一些这个滚动性的啊。你看这个，这就其实跟于姐是一样的啊。于姐既不像雨又不像姐。哎，行了，我操，你烦人！我来变形吧。变形呢，首先两个手你可以这样给它解开啊，然后呢，这个零件把它拿下来，然后你现在可以把它的两个腿啊这样解开了啊，这样把它伸出来。我刚才一定是幻听了，我把两个腿变成拐了啊。然后它的两个脚呢，在这个位置把它抠出来，其实就已经变完了，把它的手伸出来之后呢，转到正面来。就这个黑豹的变形简直让我觉得他妈的离奇啊！把这个盖翻下来，车头翻到背后去，收纳一下，然后呢，它甚至没有向上翻的，它就直接翻到上啊，行吧，就这样吧，随它吧。然后其实它这两个零件还可以在这个脚掌侧面进行一个收纳。我的豹哥变形完成了。豹哥 ，You are the king of Wakanda forever。你怎么不喊？我不是瓦坎达的，我不喜欢黑人。他把枪掏出来，他就是黑人。那说到这儿，我来看一下他的胸甲。他这个胸甲，你看掏出来之后，这里有个非常大的洞，对，就非常难看。原先的老玩具这地方是有个填补的东西。对，然后跟这个丧尸呢，它的战士是一个意思。胸甲战士我们就演示两个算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其他的都差不多是吧？对啊，尤其是那两个腿那个就非常尴尬啊。是。这个随他吧，这也挺抽象。然后呢？是他说这是黑豹啊。人潮人海中有武器模式啊，有你有我。相遇相识相互琢磨，人潮人海中。OK， 这款呢就是人形就这样，我们来看合体形态啊。是，你们觉得它长得像谁吗？我说这个，宇宙恐龙杰顿，孩子们，找个奥特曼出来了不是？1兆度的火球啊哥！是，杰顿在设定里是非常厉害啊。他最后把奥特曼给打死了。对，我们首先需要怎么样？你看，它这里有两边是滑槽。我操！我当时奥特曼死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我是一度认为杰顿是好的啊。我们现在需要怎么样呢？它这里的两条横杠看到吗？对应上这个滑槽，把它给插进去。然后呢，把这个地方竖起来。其实它还是需要用这个东西啊，对，它其实还是需要用这个东西。对，因为它非常。然后呢？这个非常傻逼的点就是，它为什么要让黑豹的腿作为合体的一部分？然后我们把这两个东西呢插在它的腰侧面进行一个收纳啊。是的啊，你看这非常恐怖啊！你想想，你的腰眼有两个洞，通着外边像眼睛一样啊。
OK， 那黑豹我们先看到这里啊。OK， 接着我们看这个雾鹰和这个蓝蝙蝠。这个时候你应该说傻逼蓝蝙蝠。傻逼蓝蝙蝠为什么？因为如果没有他的话，其实正常来说就应该出7个啊。哎，你闭嘴啊！本来他得开，就这个家伙怎么样？我们必须取出蛇了。本来呢，这个老大把他给开了，开了之后呢，就找这个人顶包他，就找我们给毒蛇打电话吧啊！对，让毒蛇过来顶包他，结果一不小心毒蛇就死了。就非常傻逼的一个点，就是一个赛博坦人告诉你，他需要打电话联系另一个人。OK， 那么这两款的这个飞机呢，也是有一些的这个原型设定的。你像这款是一个米格的战机啊，这个苏系的战机，而这一款是这个阵风战斗机，是吧？日本战机，不是日本，应该是欧盟的啊。哎，这两个飞机呢，其实这个造型它比那个丧尸要好一些，但问题在什么地方？就是它这两边这个单体的这个肩部的这个肩胛，它会在前面凸出来，这个样子非常的突兀。而且整体来看，这个飞就显得太宽了。是啊，放到底盘来看着跟丧尸依旧是一个意思，依旧是一个意思。对 ，OK， 那我来变形吧。那这两款它的变形其实基本上一样。是。那我俩分别变一个。我变蓝蝙蝠啊。傻逼了，我操！哎。首先呢，把它的机翼给这样收起来，然后呢，其实当然这个胸甲有些时候容易掉，你可以先把它拿下来啊。然后呢，这个腿呢，你需要掰着这个位置给它往下掰。掰呢，先通过它这个组合模式的关节把它掰起来，之后呢，这个合体前的手把它翻出来，之后两个腿分开，手的这一边把它给整个的往下这样拉下来，然后呢，这个脚掌打开，另外一边呢，这里是一个盖板，把它盖板先翻开之后呢，再拉出来。这个拉的这个 Z 字的关节它非常的紧啊，大家要注意一些，两个脚掌都打开。对，它这个飞机设计挺有意思，因为有一边腿是手，所以它另一边腿是要盖板。对。然后呢，把这个人形的手臂给翻出来，最后呢，把这个机头往后翻，扣住，机翼折叠一下，然后呢，把它的头雕旋转过来，之后呢，把它的胸甲我们再给它装回去，这款雾鹰就变完了。我们的鸡哥，鸡哥，这两款人形的造型其实也是8、9不离十，大差不差。你看这个胸甲，你看这个就是虽然说煞星是本身就是反派啊，但是蓝蝙蝠更像傻逼，知道吗？哎呀，你闭嘴！这里我必须要批评一下他们两个的胸甲，为什么？我来演示一下。来，首先是这个，大家都知道这是一个鸟嘛，是吧？鹰嘛，对吧？来，我们把这个胸甲给这样一展，薄如蝉翼啊！变完了啊！这个变完了。我甚至发明了一个它的新玩法，你看好啊！我需要把这个雾鹰进行一下改造啊，这个鸟头人啊，这何尝不是一个福瑞呢？你快去。在那有OK， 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胸甲，这个蝙蝠这个胸甲更是抽象啊，这个胸甲甚至不需要边哥啊，这个胸甲其实不能叫福哥，因为自从福这个字跟那个什么字沾上以后，你闭嘴吧，我求你了。它的这个胸甲，你只需要把这两个翅膀翻出来，这就变完了。你说这是个蝙蝠吗？可能是吧它不能是老山羊，反正啊，相比蝙蝠，它长得更像山羊了啊，老山羊啊。OK。那我们来变形合体形态吧，依旧是我变一个，老哥变一个啊。对，我还是变这个傻逼。这个我还是变蓝蝙蝠。这个首先我们要注意一点什么呢？把它这个头这样往上抬啊，这个白色零件。对，它要抬，它非常紧。其实变过一遍。我怎么翻不开啊？哎，你变蓝蝙蝠吧，来。那我来变蓝蝙蝠啊，老哥，他就是这个样子，把这个零件收起来的时候呢，它这个黑色的合体连接件。你们知道还要咬它，我操！我的手下滑溜。你翻开的时候，这个黑色连接件它就会自己这样联动翻出来啊。当然这是个伪联动啊。然后呢，把它的这个整个的身体呢往下这样翻啊，两个手扣在身体侧面啊。然后呢，这个手臂啊，或者说现在还是它的腿部这个位置啊，我们需要把它这个零件给它收回去。这里还是非常紧，大家要注意一些。手掌这个位置旋转一下，然后这两个脚呢，你可以这样平着给它打一下。这个他妈的这个手怎么拿不出来？然后呢，把它的两个机翼给这样不是等折过来，那么这个手臂就变好了啊。我看看老哥变成什么样了。那么这两个手变完之后呢，你要注意啊，它就是这样，对，它不能完全伸直，它就是有点斜度的，不能完全打到这个90度。对，同时呢，这个位置呢，同时给它提供了一个侧平举的可动性啊，不要硬掰啊。其实它这个手的这个一体收纳还是有点想法，只不过效果有点差啊。它做了一个排气筒在那里。对，就还行吧。对啊。然后呢，该有的可动，你像在这个位置，它也给你增加了一段平转，但是它单体人形就是没有腰转的了啊。OK， 那我们再来看下面一个成员。OK， 我们接下来看这款毒蛇哥。
蛇哥我觉得是整个变形金刚历史上最为凄惨的人之一啊，他甚至只出场了不到5分钟啊。如果说红蜘蛛还当了30秒的领袖的话，那蛇哥才是真正的惨。那怎么办呢？那怎么办？一坤中。虽然说我觉得就连导演都不大待见这个角色，但是孩之宝能够想到出这个角色，是说明什么呢？说明他们这算是第一个毒蛇的玩具，王蛇，它翻译叫王蛇。对，在整个历史上，这是第一款关于这个蛇哥的玩具啊，蛇哥。对 ，OK， 那这个飞机形态我记得应该是也是老毛子的这个什么，我也忘了。OK， 那我们来进行变形吧。首先，你显而易见的是2个手啊，必须得掏出来，没有进行收纳啊，我们直接把这个手掌翻出来。蛇哥是这个典型的插拔式变形金刚啊，对，还需要把它的这个螺旋桨给单独拿下来，把尾巴先翻起来，对，把它的尾巴先翻起来，然后呢，这个腿是怎么翻的？先把那个毒蛇给拿下来，对，这个腿呢，它是给它打直，然后还是要打到那个状态，打到合体关节。OK， 然后这2个脚翻开，你要转，然后把它给翻下来之后呢，旋转180度啊，再把它贴回来，马上就变完了啊。然后呢，这个2个腿翻盖啊，我们调高一下机位。其实这个时候蛇哥已经变了99%了啊，是不是那个啥玩意儿？95%，金龟次郎嘛？是哥斯拉啊，金龟次郎。哎，你怎么把蛇哥的头给翻回来？头一块翻回去了，然后把它翻回来。头一使点劲。哎，其实如果你使大劲，像刚才那个是它不好翻出来的。是，然后呢，我们它的这个机尾啊，它就是这样，就像一个尾巴一样搭在后面。对，这个有点难看啊，没有办法。毒蛇青椒到底把它谁超了谁，我也不知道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把它，我们先看一下胸甲吧。我们先看一下胸甲。你变得还不太对，怎么了？蛇哥有脚后跟啊！我操，牛逼！蛇哥他有脚，那你就必须得先把这个手给掏出来，对，才能翻出他的后脚跟来。对，这次也给蛇哥保留了变形手臂的机会。对，蛇哥它既可以变成手臂，而且也可以变成一个大炮。对，同时呢，其实这个蓝蝙蝠也增加了一个变成大炮的功能。哎，我们的蛇哥的胸甲战士，同志们，这是个啥呀？毒蛇青椒啊，毒蛇青椒都比这像个人。就是他变形完全就致敬了毒蛇青椒啊，真的吗？然后这样就是他的武器模式，你快编回去吧，他妈这是个啥东西？钉子插上。哎呀，太神奇了！这个背包非常大，看到吗？背包非常的大，对，没有办法。OK， 我们这个甚至跟这个 MPM 的血鱼有过之而无不及啊。OK， 我们这个大炮前在最后单元，我们先来变最后2个成员啊。对。OK， 我们来看这个野牛以及这个独角兽。其实说到这里呢，对于这个野牛，很多人会把它的名字跟冲云霄那个野牛搞混。这个野牛甚至不是个车，我跟你说。那它是什么？幻影坦克啊，玩过吗？红警。这不是天启坦克吗？幻影坦克是没有人的啊，天启是有驾驶员的。行吧，其实这2个跟刚才2个手臂也差一个意思，就是结构差不多是一样的，但是它俩不同的地方跟它俩相比是比较多的。是，它上半身基本不太一样。OK， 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车型就它是以它的背面为正面的。对啊，而这个是以它的这个顶面为正面的啊。我个人来说比较喜欢这个多一点，那谁不喜欢钻头呢？是吧？啊，对，钻头是男人的浪漫。是，我的钻头是可以突破天际的钻头。行吧，那我们还是来变形吧。既然是我变一个，老哥变一个，我变独角兽吧。OK， 我们先调高一下机位啊。这个独角兽这儿有一个通病啊，就是这个地方会有白痕，因为这个位置它这个料子就是有公差，相对来说有一个位置会有一点阻尼感，很紧，变的时候会有白痕。OK。不过变一次有了白痕就没事了，因为有了白痕那就宽了。OK， 首先我们需要把这个地方，炮先拿下来啊，把这个地方给打开，然后呢把它的脑袋给翻出来，往前卡的时候，这个卡扣对上这2个螺丝孔比较难卡，这个位置需要借助一点塑料的韧性，然后把它头摁下来啊。之后呢，这个位置我们先把这个位置给打开，两边这个位置打开，然后呢把2个腿整个的向外拉，它里面这个灰色零件。然后呢，还是把这个位置先合回去，然后呢，再把这2个零件扣上。之后呢，2个手侧面的这个履带往后翻折90度，啊，2个手跟腰间的卡扣把它翻开，然后呢，2个手旋转到正面。之后呢，2个脚掌我们把它给翻开，然后呢，从中间把这个腿分开。我们的而且这俩它其实有接力的啊。对，它的接力不就这样有一个假接力？不算是假接力。半假，半真半假啊。之后呢，这个炮呢，你可以给它再插回到这个位置，当做一个背包啊。OK， 我们的野牛哥变形完成了。OK， 这个我们的独角哥也变完了啊。这2款呢，它因为这个身形比较的壮实，所以相对来说看起来不算太怪异。对，是这一套里面人形造型比较好。但是我要说有一个非常尴尬的地方，就是什么呢？如果说你把他的这个胸甲战士拿下来之后呢，它就是一个它没有其他的一个
没有遮挡啊，对，直接就是一个它的合体关节就露在前面，当做它胸甲内部的一个细节。我们还是变形一下这个胸甲战是吧？依然是跟前面那几个也差不多。你看啊，我如果把腿伸出来是什么大海龟，知道吗？哎，我看你像个OK， 这就是一只小牛了啊，牛哥牛啊，我有同事真叫牛哥，对不对？行吧，然后呢，同样的也是这里翻出一个炮口，这是它的武器模式啊，可以说这个造型也是相对来说比较尴尬吧。OK， 我们看看这个犀牛的独角牛跟独角牛，犀牛的这啥东西？这相对犀牛更像海龟呢。啊，我不说嘛，大海龟嘛啊。OK， 然后同样也是把这个腿呢给进行一个收纳。对。然后我们翻出它的枪口，这就是它的武器模式。啊 ，OK。当然，你如果其实它那个煞星的武器也可以分给长棍给他们。是的，对，这个我们就先不演示，比较麻烦啊。OK， 我们还是来看它的合体模式。OK， 我们变合体形态。合体形态首先呢，基本上把它还原回车型了啊。首先这个位置，我们把这个地方合体关节给翻出来。翻出来之后呢，这个头收起来之后呢，这里有一个卡扣，它要卡到这个位置，再加上这边2个螺丝孔的这个卡位。有些人说它组合之后，它这个腿部会松，它其实就是因为这个地方没有卡好啊。这里大家要注意一下。不过呀，它这里卡的时候，你是需要借助一些塑料的韧性啊，比较难卡。这样子，然后就很简单了，你需要把它前面一个脚掌和后面这个脚掌给翻出来。对，煞星是以侧面，对，它是以侧面为它的正面。然后这个它的炮呢，其实你可以啊，给它安到它腿的侧面，当做一个装饰物。但其实煞星的远程武器。对 ，OK。如果嫌这个空，可以拿在胸甲战士填补一下。是的。然后呢，老哥这边已经变好了，我们也看一下这个腿吧。其实我觉得这款非常难受，就是它这个钻头没有办法拿起来当做一个武器。是啊。如果说你能在人形状态下当做一个武器的话，我觉得还挺好玩的。毕竟谁不喜欢钻头呢，对吧？是。OK， 那我们开始进行组合。OK， 我们开始合体。首先呢，也是啊这种滑槽式的合体，这个位置，我们直接把这个腿呢插到上面去，然后呢再把它打直。另外一边犀牛哥也是一个意思。其实它是独角兽。兽哥也是一个意思，福瑞哥也是一个意思。他们都是福瑞啊。然后你现在可以调整一下它的接地。这个时候就可以从某些角度来讲，这个福瑞的话果然是从某些地方来的，没毛病。OK， 我们再攀高一下机位，请出我们的狮哥啊。OK， 我们来看这个部分组合。应该先排开它的裙甲。对，2个裙甲先分开一点。这里有个小滑槽啊，我们把这个地方给往上扣上去。然后我们要注意呢，在这边2个小裙甲，这有个卡扣，把它给扣上。翻到后面来看呢，这里2个卡扣，这里2个卡扣对向这2个位置。对，先用豹哥的身体对上啊。狮虎兽啊，豹哥太可怜了，只有这个位置，把这个地方给扣上。然后呢，就2个手了。对，手的话就最简单，直接滑槽扣上去。超越梦想，你交版权费了吗？啊，你交版权费了？我只唱2句。Wakanda Forever。OK， 那我们的煞星基本的这个6合1的形态就组合完毕了。啊。那这个时候都说了，还剩下3个胸甲战士怎么办呢？啊，可以插在它后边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怎么收纳吧。非常神奇啊！首先是狮哥，众所周知，狮哥已经跟虎哥合体了，跟豹哥合体了。Wakanda Forever。为什么不是虎哥吗？ Wakanda Forever。为什么不是虎哥吗？因为没有 Wakanda。因为虎哥说玩具去了啊。你给虎哥交版权费了吗？虎哥这个名字是没有版权费。OK， 这样我们最基本的，它的收纳也完成了一个形态。对，完全收纳了。是的，其实怎么说呢？这个组合之后的样子从正面看其实还是可以比，但反正你都知道它单行那个样，它组合肯定多少得好一些，对吧？超越了起飞，没有毛病啊。但是其实这一款它在组合的时候还是有一个问题，我觉得是比较重要的，就是什么呢？哥，你知道吗？啥呀？你看啊，它的这个关节在这个地方，它在它的脑袋后面。当你想这样抬臂的时候，它就非常神奇啊！哎，它就变成这样啊，它就非离人很远。而且它这个关节是只有2格，你看到吗？它只有2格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你需要抬臂的话呢，你就只能借助这个位置来进行抬臂。你只能抬它这个。它这个抬臂的幅度就比较小了。为什么说给你这个一个关节？它就是给你用来抬臂的。是，同样还有另外一个问题，我觉得也必须要说明一下，这个膝关节啊，这里我指的松不是刚才那个卡扣那个位置，你看啊，优老师是演示啊，这个样子啊，它其实有的时候你上半身是撑不住的，这个多少是有点尴尬。谢谢尤老师给我提供的演示方式啊！但实际上这个东西，其实哎呀，怎么说呢？你如果非要挑这种毛病的话，也没办法。对，没有办法。但是合体，但是如果说你想让它不倒啊，你就放到支架上没有毛病的。其实它这样也能站住，但是合体让它稍微往前倾一点。合体金刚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就是啥呢？就是你做姿势的时候，它下半身根本不会动啊。什么意思啊？
你不可能下半身100姿势都这种东西下半身是不会动的。是的，那我们来演示一下它在组合状态之后的一个玩法，就是它的一个所谓的武器。这个武器在什么地方呢？这武器在地台底下啊。对，你在哪一节里？哪一节都有，哪一节都有啊。它的这些个武器呢，你看是可以拆成这样很多的这个零件，甚至是众筹1万的还是13000的时候有。不是，竟然不是标配，是啊，连蛇哥都不是标配啊。蛇哥不是标配，我觉得是情理之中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在动画里没有出现过蛇哥合体的形态。超越龙线。哎呦，这个想拿下来，这个东西想拿下来非常麻烦，它插得很紧。哎呀，还有这2个小刺刺。我先给它组成一下。啊，你来组，我来拆。组合之谜。我这个人有毛病。对呀，当然其实它原设是3节，老哥觉得这个多加1节比较长啊。谁不喜欢长的？你呀，长筒的。你飞行毒蛇。OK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呢，它的这个手掌是有一个可动性的，把这个手掌张开之后，但是你不能真的让它这样直接往里插哈，还是不是直接那样握，你还是需要把它对先这样先打开之后插进去之后才行。这个就很简单了，把这个拔下来，直接从后边插。对。其实这个我还是有一个惊奇的地方，就是他给的这个小链子竟然是塑料的，其实很正常。为什么不给一个金属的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萨拉斯那个零锤也是塑料啊。OK， 哇，这样组合一下之后，因为老哥多加1节它比较长，还是挺霸气的。是啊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们最屌的这个蛇哥的玩法。刚才我们说过蛇哥最后来变，这个东西能对它能再变成一个所谓的大炮形态。对，一是大炮形态其实还比较简单啊，它主要还变成一个手臂形态。手臂你还演示吗？手臂演不演示都行啊。其实就跟这个差不多，跟蓝蝙蝠差不多啊。我们换的蓝蝙蝠这只手吧。我们只演示一下大炮形态吧。这个就是我们毒蛇哥的大炮形态。是啊。你可能想我他在干嘛？其实他在跪着给人鞠躬啊。这你看出来了吧？这就是炮口。是的，这个。哎，反正就怎么说呢，很抽象，很抽象啊！以前也没有设计过这个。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它那个对，它是讲它的脚不用那个。是的，这反正就是这个直升飞机掉个插上去就完事儿了啊！对，就直升飞机掉个是吧？这个蛇哥怎么往上装呢？其实也非常抽象。你首先需要把这个机翼往前折过来。对，它需要动推推。对，所以说你看它正面是不对称的一个样子，非常难看啊。然后把它的这个翅膀往下掰啊，把这个翅膀不是，你要先把它这个肩膀往上掰，把这个地方打平啊。我知道了。后面那个鸟。你可以让它朝下，或者拿掉吧，这样都行。然后把蛇，然后你看这里有一个接口，看到吧？对。然后我把蛇哥，把蛇哥插到那个接口上以后，它的翅膀还有一个接口啊，我看到了，在这里。对，这个样子，这样子就装上了蛇哥。我的这个，你们觉得这样好看吗？我就问一下。这个时候乌鹰的这个，哎，随便找个地方，其实可以放一下也行。放在后边可能这样竖着。就你们觉得这个样子好看吗？我想请问一下孩子们，是不是非常非常难看？当然，其实我们这个毒蛇还可以再变成它的一个手。就是代替这个蝙蝠来进行组合，对，傻逼了。但是这个变成炮的这个样子实在是有点太尴尬了啊！就强行说让我有一个8合体的状态，7合体啊，7穿裤衩子8合体，没毛病。你忘了黑豹？我看到 forever 啊，我看到 forever， 黑豹是兄弟啊，就怎么说呢？反正就一个附加的玩法，可要可不要。是，它主要还是变成手臂。就你这个东西。蛇哥其实你看蛇哥他什么一个你看他现在是一个怎么样动的，跪着呢？对，蛇哥跪在这个秃鹰的。俗话说得好，这个跪着的玩具组不成帅气的合体。OK， 我们最后总结一下，其实这款煞星呢，说白了还是官方的老德性，就能玩个合体。它是机翼玩具改的嘛？据说是。啥玩意儿机翼玩具可没这么多花花帐花花肠子啊！机翼玩具这不可能是机翼玩具改的，没有蛇哥。不，这根本就不可能。老哥纯瞎说啊，这不可能机翼玩具改的，机翼玩具不可能改成这个样子。机二玩具。OK， 那总而言之，反正合体形态还是挺帅，但是除非你不加蛇哥啊，不加蛇哥这个合体形态还是挺帅的。你对蛇哥有歧视？对，你歧视蛇哥啊？对，蛇哥已经挺不容易了，妈出场2万半就死了，我操，那不像话吗？我操。OK， 那坤哥还练习了2年半呢，我操，我笑了哥。你他妈放过我们家哥哥！鸡哥还练习2年半，行吧？怎么回事？他在出场2分。我讲句实在话，你这款，它比你像大力神那种合体金刚好的一个地方在哪？你知道在哪？就它有个支架，看，我们现在把它放在支架上面，对吧？但是我觉得对于众筹的玩具来说，你像膝盖这个瘫软这个问题，应该不应该存在的。是你如果说你这个肩膀这个齿轮的问题还是一个设计问题的话，那这个纯属是有点扯淡。对，有点扯淡。
OK， 那我们本期视频就这样。如果喜欢视频的话，不要忘了一键3连。那野火测评，祝您牛逼！牛逼！